姐姐，姐姐，你快给我八卦八卦，他们两个昨天有没有拉拉手、亲亲嘴？你不是说要和我绝交的吗？哎呀，我只是随便说说，你看你还当真了？你一定是天蝎座的。他们两个昨天连话都没说上，小姐都伤死心了。哎呀，这才哪儿到哪儿啊？以后的时间多了。欣欣，别着急啊，别着急。可是小谭，欣欣，出去。你想干什么？别动。你若想留疤，那便不要上药。今日在大王府，你为什么要那么看着莫一环？本王才是你的父亲。那个，我没有。你敢亲老娘？混蛋！你赔偿我！赔偿你？你想让本王怎么赔偿呢？休书，给我休书！你就这么想要休书？废话，你没个治海顾问，那也不是不可以。有什么条件？你说吧。你不会想反悔吧？本王言出必行。那你还犹豫什么？好，想要休书，就给本王示气。如果本王满意了，休书就给你。你说什么呢？你敢再说一遍？本王已经说过一遍了，不会再说第二遍。现在给你3个数的时间，你可以好好考虑一下。1、2。哎，你站住！原本身体就不是我的，也没关系。徐棠啊，对不住了，我只有拿到休书，才能早点出府，才能早点回。他一定会。啊！你站住！小姐，你好端端的，这是干什么呀？我曲棠儿已经再无脸面活在这个世上。小姐，
到底是哪一桩事惹您如此不高兴？你有什么话你下来再说好不好？静心，求求你了。你到一糟太医是来做什么？他是王爷，他来嘱咐我补身体的，还提醒方式不要频繁。你还问我是哪处？想必小谭昨夜定是用了我的身子。小姐，可是做那种事儿的他是小谭，不是小姐您啊。可是身子是我的身子，名声也是我的名声，我还怎么说自己清白？难道我逢人便说我身体里还住着一个人？可是小姐，这种事儿只要您不说，是没有人会知道的。还有，小谭他这么做也是想跟八王爷要到休书，那他自由了，小姐您不就自由了吗？您如今已经嫁入王府，那就已经是王府的人了。那如果王爷偏要这么做，您也是拦不住的，不是吗？现在这种事情有小谭为您代劳，您应该庆幸，您还哪有寻死的道理？小姐，我为何如此命苦？小姐，你站住！七仙，你可知谁是你的主子？你字字句句可有为我考虑过？我看你早已经被小谭迷了心窍。小姐，小姐别！小姐，静心错了，是静心说错了话。静心愿承认是不是小姐？小姐，您还是赶快下来吧。小姐，小姐，你怎么样？我本是蜀中小姐，受尽折辱也罢，现在还要受到这般折辱。小姐，你现在可是两个人共用一个身子，就算要决定生死，那也要两个人一起来决定啊。现在竟到了身子都不能自己做主的地步。小姐，14王爷，请止步啊！皇上有要事呢。是父皇叫我来御书房的，你拦我做什么呀？皇上有旨，大王爷。敢在这御书房门口喧闹的，除了14，也不会是别人。大王兄可是领了什么圣谕？可否说来给14弟听听？天机怎可泄露？本王正事繁忙，就先不与你在此闲谈了。我是左敲呢，右打呀，就是没有从父王口中问出个究竟。大王兄那个得意的劲儿，我真是看不惯。大王兄一向为人谨慎，所以这一次可能是真的得到了什么圣旨，你我也不能太过被动，是时候去拜访他一下了。王爷，14爷，但是无妨。王妃早上吵着要上吊，又大哭了一场，不过现在没事了，王爷您大可放心。所谓何事啊？这个属下听的不是很真切，好像是为了昨夜圆房的事情。哼，刚和8哥圆完房，8嫂就要寻死，哎，这是何故啊？
属下多嘴了。看来是时候去拜访一下大王兄了。是。吾作此书时，尚为世中一人。如若再犯昨夜之事，吾恐成阴间一鬼。吾作此书，泪珠同笔墨齐下。哎呀，静心，什么意思？你直接告诉我不就行了？我家小姐昨天哭得要死过去了，府里面乱成了一片，下人们跪成了一排。要不是我救得及时，总之，我家小姐写这张信的目的，就是禁止小谭再与八王爷有行房之事。哎呀，这种事儿，那我怎么控制得住？有刺客！快来抓刺客！快点帮我！小谭，好像是八王爷。快扶帮忙进去！静心，快来帮忙！快点儿！姐姐，你说这伤是真的吗？这也太狠了！幸亏我学过点急救知识。小谭，我们要不要找一个太医过来呀？千万不能找太医，这事儿不能让别人知道。哎，你去找一把剪刀、酒，还有棉布过来。你说，这要是没有麻药，得多疼啊！小谭，你说这次云浩为什么没在王爷身边呀？我怎么知道？哎，对了，你现在去门口守着，千万别让别人进来。哎，这怎么有个箭伤？还学人家发烧呢。不过他长得这么帅，我要是把他包装成明星，我坐着数钱不就行了？哎呀，可是我现在连自己都回不去，还怎么拐带个活人呢？小谭，你快醒醒啊！小谭，云浩来了。属下参见王妃。快点，快点！这什么呀？王爷应该是中了迷魂香，这是解药。怪不得怎么治都醒不了。王爷。
是你给本王包扎的伤口，还陪了本王一整夜。难不成你的剑伤会自己好？于浩，是，扶本王起来。你长得真了不起，连声谢谢都不会说。见过王妃。啊，原来是云姐姐呀！唉，我们呀是比不了王妃的。您天天有王爷陪着，我们只能孤枕难眠，独守空房。是王爷非要来，我也没有办法呀。哎呦，我看今天王妃气色可真够差的。嗨，还不是八王爷来雪原闹腾的呗？闹腾？就平日里那点事儿呗，你懂的。对了，我听说大王府里闹刺客了，动静可大了。哎呀，我就气色可真够差的。嗨，还不是八王爷来雪原闹腾的呗？闹腾？就平日里那点事儿呗，你懂的。对了，我听说大王府里闹刺客了，动静可大了。哎呀，我就担心王爷跟王妃的安全，这不是一大早特意来问个究竟。大王爷府闹刺客，我和八王爷都不知道，你是怎么知道的呀？嗨，还不是他们下面人传的。有些事儿啊，不听也罢。好，王妃要是不高兴呀，回去我就撕烂他们的嘴，让他们在办公室。这种经营态度，不当狗仔真是可惜。狗仔？见过王妃云夫人。王爷跟14爷在靶场练剑，邀请大家看个热闹。不去不去，练剑有什么好看？王爷执意让大家过去。王妃，你嫁到我们府里这么久，还没有见过王爷在靶场上的舞姿吧？我们去看看嘛。啊，去看看。大王兄竟然用江湖迷魂散这样的招数，真是卑鄙！大王兄料定，你我看到圣旨，一定会心急。哎，八哥剑伤如何？无妨，切不可让大王兄抓到把柄，待某些人把本王练剑的消息传出去，把王府的刺客嫌疑就可以解除了。见过王爷，14爷。见过王爷，14爷。这有什么好看的？他非要让我过来，真无聊。王妃，如果王妃觉得在这看射箭过于无聊，不如我们换点花样，找点乐子如何？什么乐子呀？云姐姐，你说说。这个嘛，就要看王爷和王妃配合不配合了。那不妨你来说说看。我们让王妃口中含着鲜花来给王爷做箭靶，如果射中的话呀，可是极好的彩头呢。你这是对我和王爷感情的不信任，你是不是想个招来考验考验我？怎么是考验呢？六莲只是担心王妃太过无聊，所以才想出这个好主意，让大家热闹一下。再说了，王妃大可不必担心的。我们王爷的剑法在东岳
可是数一数二的好呢。哎呀，难不成是王妃怀疑我们王爷的剑法吗？不如改日吧。为何要改日？难不成今日王爷或是王妃有何不便之处吗？试试，倒无妨。好吧，既然王爷都发话了，那我也没什么可说的。不过先说好了，我只是先给你们做一遍样子，一会儿你们得挨个来，谁要是不做，那就是跟王爷过不去。你可千万不要手抖啊！我以后再也不骂你娘炮了。我靠，说来就来，这倒计时再喊开始吗？王爷好棒呀！不是，我不是。王爷，臣妾愿意将身家性命交予王爷。檀儿，这第2箭由你来射。好啊，王爷，这可万万使不得呀！怎么，你想违抗本王的命令？臣妾不敢，只是王妃她多说一个字，便多射一箭。那就请王妃不要手下留情了。没事没事，我一向不准啊！王爷，你看，如果某天能遇见他，很多的话还能说吗？还是那段纠缠的故事，如果可以重来吗？原来我以为可以忘掉，换一座城市没有记号，可惜奔跑了每个街道，还想再寻找。原来我以为可以停靠，换一个爱人眨眼就到老，难预料。别怕，本王这就帮你出这口冷气。忘掉你微笑，想来就别这月亮真远啊，没有路灯，也没有霓虹灯，就属它最亮。这马上就要到中秋节了，各宫各府全都准备了月饼。小檀，你要不要尝一尝啊？每年的中秋节，我都是跟爸爸妈妈一起过的。爸爸会做拿手的好菜，我们吃完晚饭就去天台上看月亮。可是后来工作，就再也没有一起过过了。他们要是知道以后再也见不到我，肯定得伤心死。
小谭，你是不是在这王府里面待不习惯，所以想回曲府，想家了？我就是白天在靶场太累了，我想休息了。你也下去吧。是。现在就算知道是什么理论也没用了，我只能祈求着心诚则灵了。古创，你快显灵吧！只要能让我回去。你怎么在这儿耍流氓啊？这是本王的王府。那你怎么能半夜随便闯入别人的房间？你是本王的王妃。你耍流氓，你还有理了？你枕麻了本王的腿，这又该如何算呢？我就不相信你不碰我的脑袋，我的脑袋会自然跑到你腿上去。被本王宠幸，是你的福气。哼，幼稚！你不许说本王幼稚。不让人说幼稚的人最幼稚。本王幼稚，你无赖。不许碰我额头。本王就要碰。呀！对不起，我忘了你还有伤，你没事吧？你哪儿都别想去。